哎，胡哥，胡哥，干什么？您刚才怎么没去开会啊？没空。我还有好多问题想跟你讨论一下呢。这一版的成就系统需要再增加三四个触发事件，我给您发的邮件您看了吗？你那个办不到。哎，您先别急着否定啊，哪有困难咱们可以一起讨论解决。行运是吧？我们不只是为你这个副本项目组服务。 你所增加的这几个功能没办法套模块，得重新做，费时费力，还容易出 bug，根本做不了。哎呦，你就再帮帮忙、哦、你先把美术出 UI 设计的时间提前两周再说。我计算过了，按照进度表的话，咱们应该是可以完成的。你是怎么计算的？等你先学会代码的基础知识，再来跟我提需求。哎。 闺女，你都连续加班一个星期了，今天能不能早点回来啊？ 上车，下雨了。啊谢谢夏总，不用了，我们家那边没下。我车来了，下次再见。哎 thank <music> you 啊，还有人下车。夏总、啊，这么晚了有什么事吗？到家了吗？您到底有事没事啊？嗯，demo 的进展呢有点慢，明天早上开个会讨论一下。知道啦。 十二点都不放过我，一点良心都没有的臭资本家，小心思下，瞎八屁。去！嘿、哎，我告诉你，我我就应该叫你在路上丢了。